工资付了呀，衣服又不少他的都付，他走他把他东西拿走，还得让我哥去治他。20多个人嘛，哥，我跟你说让他去看他搬走，别搬人家东西，把人家东西拿走了吧。没回，我没回，儿子别弄那个花，儿子。大概烤全羊大概30来斤吧，30羊大概30多斤。雇的人，谢谢9201，谢谢。我们花钱买的，他给你拿走了，把粪叉也拿走了，把什么都拿走，他生气哦。天没黑。我妹妹在呢，让她送回来。你要你说一声也没说不给你啊，你走你还偷偷的把我们那些东西给拿走，应该没打算要。买了，今天拍了一单奶豆腐，是不是？谁就雇人家干活的嘛，他走了把你东西拿走了嘛。我婆婆生气嘛，我跟他们说让他们去看看，他们不去看。我说他们走了，搬走了，去那个家里看看东西够不够，少不少。我公婆他们老实就不看，走了我们也不看，没有哭，他们就不看不管。你走了你去看看东西对不对啥的。哎呦，叫你断飞输过去。不要。他走了好了好几天了吧？你嗓子又疼了？我就要找妈妈。要找妈妈？先白天。孩子不能上进就是牛肚又去拍，牛肚有库存。你看金钱肚有没有？没金钱肚拍净肚。哎呦，不能上镜。儿子。快找爷，找小叔，给你孩子了，李阳给你孩子给你，没听见？雇的人，别往手机上看，谈违规了。给找爷找奶奶去。抱。爸，你骑摩托车带他兜一圈。妈妈直播，妈不能抱你。找爷爷来。那爷骑摩托车带你兜一圈来，让爷骑摩托车。天没黑。爸，你骑摩托车带他兜一圈来，他要闹气了。我不抱他，我一个手抱他，一个手拿手机，我累嘛。他不找他小姨，找爷骑摩托车带你一圈去。找爷骑摩托车带你一圈去。找小姨去。你要抱我。别跟去了。真告你了啊！别跟去了。我不想让抱他呀，抱的累呀，一直累。已经抱了，别跟去了。抱了。抱了吗？妈抱了吗？妈抱了。妈抱了，嘘，别吭声了，妈抱了。你小叔兜一圈干啥呢？
你小叔兜一圈兜一圈干了。妈妈，如果我儿子都3、4岁了，他兜一圈兜一圈跑啥呢？看没有？就看东西了吗？抱了吗？妈妈没抱吗？妈妈抱着你了吗？你还不咋抱了吗？你小叔去看了吗？去看看那东西去了。嗯，去哪？妈妈不能去哪儿？妈妈去了，手机没法直播了，妈不能去啊，走。妈妈要给小叔。你别薅我妈头发，薅疼了，快松手，松手，薅我妈头发了。哎呀，薅我妈头发了。要给小。你刚刚是不是故意薅我头发的？你跟爷去找小叔去，那边没网，妈妈去不了，去找爷跟爷找小叔去。他不找他不找我妹妹。找爷爷去找小叔去，他都爷爷他都不找。你找爷让爷抱你去骑摩托车带你去找小叔，小叔那边妈没网去。来，我让你爷带。爸，你带你，他要去找他小叔吧。去那房子那去，你拖他去。你跟爷爷去找小叔去，跟爷爷找小叔去。让爷骑摩托车带你找小叔，带你找小叔去。你是不是你让我带你？去开小白车，让爷开小白车带你去。开小叔去，开小叔大车去，开小叔大车回去。要不你告诉你别让妈抱了，别让妈抱了。小宝，姥姥直播间姥姥说爱你了吗？你听话了吗？别抱了，妈抱不动了。你自己溜达溜达，妈妈抱不动了。哎呦天哪！你自己叫爷带你去找小叔去，找小叔，爷带你找小叔去。抱，别跟去了，他没瞌睡，睡醒了。我抱着不是你吗？我抱着你还跟你啥呢吗？我让人看看你啊！我让你看他啥样啊？你就抱他，他也这样跟紧，你知道不？没抱你妈，看到抱的也跟紧，不抱他。不是没抱，是抱着他，他也这样，你看没有？他把头发勒的。你别跟紧，我抱你，别跟紧了。我没抱你啊，我抱是谁？他没犯困，他下午刚睡醒。别跟紧了，别跟紧了。哎呀，你跟那。他睡不着。你开车，你去跟爷块开车找小叔去转转，行不行？去转转行不行？啊，那跟爷块去，走，去跟爷开小叔车回去，去吧，去吧。他小叔不在屋里，小叔不在屋里。我买的人物给买的水果多了啥了的，我就给老婆拿的。我跟你说我叫他走时候你们去看，东西别少了。那我还去看看，知道那儿有才。我跟你说，我16岁都打工了，我都不知道这些人稀汤看好，想喝一碗。羊肉汤，猪手扒肉的羊。9月份差不多，我8月份1个月。找多少算多少，这找一个算一个，找俩算俩个。我那份直播的时候，对姐，我那直播才几十个人。时间。吃不干。哎呀，今天就这样。你把那个啥拿，那个人拿的北京拿那个稻花香的糕点拿，怎么吃去？啊，杏子是。啊，那杏刚才人拿就那个粉皮拿。我吃了。我就知道，我跟你说你能不吃？吃那去，你吃了我能不吃？
我去呢。现在谢谢对我那时候40多万刚开始实选走了。满3岁，肉是主食，别理他们。今天菜少，就这一个菜。呀，走，给炒点儿去。 10月份，哎呀，粉丝多了不一定收入多吧？对，粉丝都是慢慢长起来的，所以我们那儿呢？快追，快追！对慢慢来都会好起来的。线，不知道呀，年底看嘛，看我给你弄了。能有多少就算多少。啊，当心当心，小心一点你看中间缺这么多，还我吃。啊！很棒很棒，这叫什么有味儿的？有口福，能吃是福。今天没不是你说没啥人了吧？蚊子了，我说。蚊子啊，凉了是吧？是他屋里头有这个大烧点那个蚊香了吧？我们家男士都能肉铺男士都能下厨，他们开过饭店，开过饭店。我说这钱哪给呀？他那凑都没给凑。我背包小。这是怎么查的？查错了。一份看奥迪哥吃。从上海到你们到坐高铁或者坐飞机看你们当地的英英姐，看你们从你们当地出发看一下。优乐美有，是的有，奥迪哥吃肉，不知道还行，这是那个中午粉丝姨拿来给我公婆买的，公婆买的，对，这粉丝姨买的。凳子够了，上上哥。给公公，爸你吃高点吧。我爸不太想吃点肉的。中午吃多了吧？他中午吃多了，我爸中午吃多了。这查的是谁查的？我这捋不清楚了。就你们几个嘛。我没查呀。拔下来的是。别把网线拔，别把电拔就行。那这根是，这是根主线呀。哎，当心啊，是吧？碰到他车了，奥迪哥在鼓手。敢不敢上来咸菜？有韭菜花，韭菜花咸菜。谢谢我明月月姐，感谢明月月姐。这什么灯？就是那个粉丝姨来给我公婆买的，粉丝姨来买的。他不在我身边儿，他们还没来。是罐子啊？我有，你能喝吗？喝这个。我都没动，我都没喝，你自己随便拿。我都没喝过，我都没动过。我要那个小碗儿。这个我喝了。我们找你。酱牛煮的时候要煮干一点儿，姐，可能是你那边拿到以后你没放那个冰箱里稍微冷藏一下，天热嘛，一收到有点化，你稍微放冰箱冷藏一下。我们这边打开里面是很干的，因为里面你卤的那个汤汁儿它会干在上面的嘛，你切的时候就像那个果冻一样晶莹剔透的那种，你们那边热它就会化的，它会化。搁冰箱冷藏一下，固定。奶豆发的顺丰空运，你看干饭人干饭粉，一天不吃饿的慌。是吧？啊，在这儿吧。过来。一会儿我给你切一点，我们家那个我们打开啊，你放一下，兰花姐你放一下，它就跟那皮冻一样，它就那啥了，煮的那个皮都跟皮冻一样，你要不放它就会化，那皮冻就化了。一桌人就你吃，不拍你拍谁？就你是亮点儿。没有，都凉了，他没人吃嘛。今天吃的好有食欲，很棒。够了，够哥。今天吃的很有食欲，很棒。越往红黑。很棒。
那喝，我不喝。吃吧。在我们家没有不好意思的，我们肉铺里所有人吃东西没有不好意思不让拍的，因为我们就干这个，就卖牛羊肉的，是不是？不好意思，就是哎，真香。谢谢兰花花姐。酱牛你拍了到上海应该3天左右。给你谁嘎子吃你？哦，好好好好，没事，我是手黑。小苏在外面哄孩子。你得向我学习。我啃这个。哦，好，要不我给你啃。好，谢谢。手把肉。就是拿着。他吃肉比我还厉害呢，你看出哥没？我妹吃肉比我还厉害。是的。你们说我吃肉，我跟你说，就那个猪的肥肉什么我吃，羊肉啥我妹妹比我还厉害呢。这你这是，不好意思的。哪能吧？咱就干这行，有啥不好意思？咱们卖肉的哪有能不好意思的呀？咱们是别人家吃一根酱。都自己家的东西。你看人有那个内蒙的人家的直播那吃肉那，证明咱家牛羊肉好吃。对，放冰箱里冷藏一夜就好吃，冷藏一香。嗯，今天用那个汤。冷藏一下，定型以后吃。哎，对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还有，看这个羊肉汤，典型嘛，稻花香嘛，吃吧。平开。羊手把肉啊。你吃吧，你吃这个吧。嗯，好好。拿一块吃，糕点可好吃了。我吃一点，你给我掰一块，给我掰一块，我吃一点。给叔来。我不要了，我这中午吃。全没有吧？没有。我不要了，哥。那个，对呀，都吃嘛。我们就是一个卖牛羊肉的。羊肉汤里放的有葱花，吃的糕点。啊，好。哎呦妈呀！翻干净衣服了，就衣服有点皱。快来，妈还喝水。喝水。喝水来，快给，快叫椅子上来。累着了，这。哎，对了，我去叫大娘。马上来，那是关键会儿。就是富贵，这是中午那个姨来给买的。小波，快来。羊肉汤放香菜。找小叔来，找小叔，找小叔。我三兄弟。哎，不认得。这。你喝好了这。哎呀，三哥，这是。你喝好了。在哪呢，三哥？不回来啊？胖了好呀，不胖了就我给他养瘦。哎，听你说好的。回来吧，回来喝一点吧。马上来了。不知道呀。他说咱们这一盒300多。可热了吧？他们说不知道。郑州我也不知道，我也是吧？咱们这边这2天挺凉快。穿条条，奥迪哥他弟弟。哦，这我知道。他有白衣服，他平时干活不穿。你这就得天冷了回来了吧？公婆跑公的手腕干活干，年轻时候干活干的。哦。行。真的。咱俩聊会儿。哦哟。人说咱，奥拓，尝尝。人说咱这一盒300多。哦。太贵了。不知道啊。直播了一会儿，搁给视频就直播了。桃花糕好吃，枣花糕好吃。哪个是枣花？就刚咱俩吃那枣花糕嘛。哦，就是这个是吧？哦。这很月底要去，可惜去不了。哦，兰花姐，下次有机会过来，有机会。记住，那是说话不方便，一会儿给你吃啊。行，好了，你们先直播吧啊。好嘞，我洗手，我要吃羊肉。我没洗手。你去洗手吧。嘿，我来跟你说。真叫个逮，我一会儿自个儿来吧。行了，你去洗吧，我来说。拍着他的，有的会别回答，怕摊违规啊。我晓得，你去吧。调衣服的，调衣服就调，就一般的调衣服，就那个帅哥穿的。这意思是。不知道是不是亲弟弟，但
是弟弟吧？哎呀，糕点贵还不好吃，你喜欢吃就多吃一点，不喜欢吃就少吃一点嘛。他是谁？你说谁呀、谁？真是不是装的，真是出不去逗逼了。哎，对，不好意思，我今天又忘给你转，我真忘了。我那边去金华断飞坨，我就说下次给真忘。一点小叔在旁边。一点信誉没有。这我那会儿还在那想了，哎，我再给你转一点，让你充逗逼了。给哥你给转着，哥你给转着，我下播我转给你。好了，我没带出来，我带出来。你俩一个都来，喝点酒吧。我得带上。对，就是稻花香，那个就是稻花香。对，这个就是稻花香，北京的粉丝一带过来嘛，就是。稻香村哪来的稻花？稻香村。干花肉。稻花香，我一直说稻花香。哎呀，反正不是啥，反正就那3个字儿。花肉。